其他都 OK。这是一个3色的，还挺难抠开的。不出所料的话，哎，这样有点像蜡烛哎，有没有？有没有像蜡烛一点？这样我自我感觉一下，它可能是碎碎冰。哎呦，什么鬼？你看吧，看我猜多准，碎碎冰。你在什么玩意？我又没跟你说话。这里边有一个，下一位同学，我在。关机。什么玩意儿就出来唱歌了？怎么回事儿？能不能行了？碎碎冰了解一下。它还是我说它怎么就不会混在一起呢？原来中间有个格子啊！不出意外，它确实是一坨碎碎冰。我觉得这个绿色的好漂亮哎。对，这瓜尔胶应该是这样的，都是鬼口水嘛，普通的鬼口水。这个也是鬼口水拉出来的一样像。这两个相比呢，我更推荐买这个，这个有点粗糙，没有这个细致一点，丝毫不粘。这个液态玻璃包装的真挺高大上的，还挺透的这个泥，不太像液态玻璃，有点像水潭。戳声还是非常棒的，就是这个拉的话得小心一点。我老感觉它这个有颗粒有气泡，但是不知道是什么气泡。这个泡的声音也挺大的，还是可以的这个泥，就是这个味道有点难。这些是上次剩的没有测评的。先来看一下这个弹跳玻璃泥。哎呦，这个手感很不错哟，特别实，然后有点像那种跳绳泥，质感非常好。但是这个我觉得应该起不了泡，它是属于那种我说不出来的感觉，手感非常好，你们可以买这个，特别棒。啊，但是它可以起泡，居然可以起，手感超级棒，哇，这个就这个大家一定要去买，真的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，超级棒的这个，这个真的是棒棒的，太棒了，丝毫没有踩雷，真的。它是可以起泡的，但是起不多，真的要买这个，推荐大家，强烈推荐大家买这个。这应该是瓜尔胶吧，它应该是这样子的。